Windy, windy. Today it is very windy. 大家好，今天我们要学的单字是 windy， 它的发音是 windy， 它的意思是多风的或风大的。这是一个形容词，有些同学会把这个字和人名的 wendy windy 搞混了，因为它们只有一个字母的差别，所以要注意一下哦。接下来我们要看 Jerry 老师造的句子。 Today it is very windy， 这个句子的中文意思是今天风很大。首先我们看 today 这个单字，它是一个时间副词，可以放在句首或句尾。这句话的主词是 it， 它是一个代名词，表示时间、气候、距离等等，在这里指的是天气。 very 是副词，中文的意思是非常，而 windy 是风很大的，它是由名词 wind 加上 y 形成的。像这样在字尾加 y 的天气用语还有好几个，例如 cloudy 多云的， rainy 下雨的， sunny 晴天的。好，在影片结束前我们再听一次 Jay 老师念的发音和造句。 windy windy. Today it is very windy.